国民党籍台南市议员谢龙介口中，黄伟哲被针对的事情，就是成大医学院学生进开刀房缝合的事件，而且更直言陈时中将要取代黄伟哲的市长宝座。最新的颁布，单期用的台北草原，特别咱南投市，安内你想咧？因为因讲台南只要一个市规来，有哪会了？是因讲，所以可能就是伊人，今麦第一个爱讲的啥物人？已经不是单先生。会有这些论述，也跟最近黄伟哲被卷入学生时期的廖北亚事件有关。不过接下来谢龙介看似要帮忙澄清的言论，却让黄伟哲有些尴尬。台南市议会19号上午的总咨询，意外把陈时中扯进下届的台南市长之争，甚至对黄伟哲日前身体不适住院也有话说。心病心有你啊，我专门来医心病，我是时中人。在未来啊，如果没有尘埃落定的话，那对台南市民相当不公平。整个市政的推动啊，一定就会激进于停摆了。咨询的时间来谈论跟市政没有关系的事情，我们表示尊重，但是我们没有什么可以跟他讲的。黄伟哲不愿多谈，倒是被点名的陈时中答案有更多想象空间。国民党的议员又点名你说可能会参选这个台南市的市长，礼拜六不会去台南了、也没有这样的规划。包括双北及桃园市，陈时中都曾被外界点名参选，如今又多个台南市，再度造成话题。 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